故乡，这是咱所爱的故乡。咱一步一步行，咱拢知影，坚持是咱唯一的路。踏出脚步，唔惊挑战，活出一颗钢铁的心。咱做伙来打拼，去保护这座城市。去完成少年时的梦，把握机会，唔免丢毒。为着一届机会，咱已经等待真侪冬。经过遐尼多想要放弃的日子，行过长长的弯曲的黑暗路，咱要成做一个发热发光的高雄钢铁人。